商場地面打蠟要快要靚要慳力，睇下 Louvotech Luna S 點樣可以幫到你？即刻同你試，睇下佢點樣輕鬆搞掂地板打蠟，無需預先掃圖，一鍵啟動。喺機身屏幕靈活控制轉速同打蠟劑噴量。啟用後 ，Luna S 會自動噴灑打蠟劑，精準量化，慳劑量又保證鏡面效果。適用於大理石、環氧樹脂、人造石、花崗岩等多種地面材質。機器能夠續航9個鐘，夠晒成晚操作啊！每小時執行500至600尺，能夠快速完成大面積地面。到邊位切換到手動模式，細節位都輕鬆搞掂。控制靈活操作，簡單易用，可以更加貼合邊緣處理。模組化設計可以簡單更換拋光墊。商場大堂人造石翻新，4毫升定量打蠟劑，400轉速穩定運行，單行5次養護。完成操作後，用測光儀量度光度，由55度提升至82度。Luna S 商場地面打蠟嘅最佳拍檔，高效易用慳成本，幫你重現地面嘅光澤。